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健康小百科。朋友们，健康无小事，入口的东西可得慎之又慎。今天要给大家聊的是八仙果。这小小的八仙果背后藏着大学问，吃对了对健康大有裨益，吃错了麻烦可不少。它到底是何方神圣，又有哪些不为人知的秘密？别走开，接下来为你一一揭晓。首先，我们先来说一说八仙果是什么水果。可能不少朋友第一次听到八仙果都以为它是一种水果，实际上八仙果并非天然生长的水果，它是一种凉果，也可看作是一种中药零食。传统的八仙果制作方法相当讲究，是将陈皮、半夏、茯苓、甘草、冰片等中药材塞进佛手柑或者香橼的果肉内，经过风干后再切成小粒制成。不过由于成本等诸多因素，近年来制作八仙果大多改用葡萄柚来替代佛手柑或香橼。八仙果的起源也很有意思，它源自宋代太平惠民和剂局方中的经典方剂二陈汤。二陈汤中橘红、半夏各15克，茯苓9克，炙甘草 4.5 克。这个方剂主要功效是燥湿化痰、理气和中，主治湿痰症，像咳嗽痰多，而且痰液色白，容易落出，还有恶心、呕吐等症状，都在它的治疗范畴。临床中，慢性支气管炎、慢性胃炎、梅尼埃病、神经性呕吐等属于湿痰症的，也常用二陈汤来治疗。而八仙果在二陈汤的基础上，将橘红换成了陈皮，还增加了葡萄柚果皮和冰片，因此也被称为陈皮柚子餐。所以说，从根源来讲，八仙果是在传统中药方剂的基础上演变而来的一种特色食品。接下来我们再来说一说八仙果的功效。一、舒缓喉部不适。八仙果对于喉部不适有着显著的舒缓作用，其中含有的甘草等中药成分能够起到润喉的功效。当我们因为长时间讲话、大声呼喊或者环境干燥等原因导致咽喉干痛时，吃点八仙果能有效缓解这种不适，而且它还能止咳化痰，对于咳嗽伴有痰液的情况，能帮助稀释痰液，使其更容易咳出，减轻咳嗽症状。有研究表明，在一些临床案例中，雾化吸入辅以口服八仙果，有助于加快气管插管全麻甲状腺手术患者咽喉炎的恢复。这充分说明了八仙果在改善喉部健康方面的有效性。二、理气润肺。对于肺部不适，比如咳嗽、痰多、气喘等症状，八仙果也能发挥一定的辅助调理效果。从中医理论来讲，它的成分能够理气，使肺气顺畅，从而缓解因肺气不舒导致的咳嗽等问题。陈皮作为八仙果的重要原料之一，其主要有效成分为黄酮类化合物。流行病学调查显示，菊类黄酮的摄入可改善心脑血管疾病。大量的体内外研究也发现，陈皮及其成分具有良好的改善心脑血管疾病的作用，包括调血脂、防治脂肪肝、抗血栓、抗动脉粥样硬化、心脑保护等，以及与之密切相关的抗氧化和抗炎作用等。虽然八仙果主要针对肺部，但这些作用也从侧面反映了其所含成分对人体健康的积极影响，在一定程度上有助于肺部的养护。三、促进消化。八仙果中含有乌梅、陈皮等成分，这些成分能够刺激胃液分泌。当胃液分泌增加后，食物在胃中的消化过程就会更加顺畅，从而帮助我们更好的消化食物，改善食欲。对于那些因为消化不良导致食欲不振，或者吃多了食物感觉腹胀不消化的人来说，适当食用八仙果能有效缓解这些不适。它就像是给我们的肠胃注入了一股活力，让肠胃蠕动更加有力，消化功能得以提升。四、生津解渴。当我们感觉口干舌燥的时候，八仙果也能派上用场。它含有果酸和多种中药材，这些成分能够刺激口腔唾液腺分泌唾液，从而缓解口干的感觉。对于一些需要长时间讲话的人，比如教师、销售人员等，以及咽喉负担较大的人群，如长期吸烟的人，吃点八仙果能让口腔和咽喉保持湿润，减轻干燥带来的不适。下面我们再来说一说八仙果的副作用。一、刺激口腔和消化道黏膜。八仙果中含有半夏，而半夏是一种具有一定毒性的中药材，即使在制作八仙果的过程中经过了一系列处理，
但如果长期大量食用八仙果，其中的半夏成分依然可能对口腔黏膜和消化道黏膜产生刺激，这种刺激可能会导致口腔出现麻木、刺痛等不适感觉，严重时甚至会引起口腔黏膜破损。在消化道方面，可能会出现胃痛、恶心、呕吐等症状，影响正常的消化功能。有研究指出，在一些因过量食用含半夏制品的案例中，部分患者出现了口腔和消化道的不良反应，需要及时就医治疗。2. 导致腹泻。八仙果中含有大量的纤维素，同时还包含一些对肠胃有刺激作用的药物成分。适量食用时，纤维素能够促进肠道蠕动，帮助消化，但如果食用过量，就可能会打破肠道的正常蠕动节奏，导致肠道蠕动过快。这样一来，食物在肠道内停留的时间过短，水分来不及充分吸收，就容易引起腹泻。对于一些本身肠胃功能就比较弱的人来说，过量食用八仙果引发腹泻的可能性会更高。3. 血糖波动。市面上常见的八仙果在制作过程中可能会添加一定量的糖分，以改善口感。对于糖尿病患者或者血糖控制不佳的人群来说，过量食用八仙果可能会导致血糖快速上升，血糖的大幅波动，不仅不利于糖尿病患者的病情控制，长期下来还可能引发各种糖尿病并发症，如糖尿病肾病、糖尿病视网膜病变等，严重影响身体健康。因此，这类人群在食用八仙果时一定要格外谨慎。4. 过敏反应。部分人可能对八仙果中的某些成分过敏，比如陈皮、半夏、茯苓等。一旦食用了八仙果，就可能引发过敏反应。过敏症状表现多样，常见的有皮肤出现皮疹、瘙痒，呼吸道方面可能出现呼吸急促、咳嗽，严重的甚至会导致口腔肿胀、呼吸困难等。如果在食用八仙果后出现了上述疑似过敏症状，应立即停止食用，并及时就医，进行抗过敏治疗。接下来我们再来说一说八仙果吃多了会怎样。1. 消化系统问题加剧。除了前面提到的刺激消化道黏膜导致腹泻外，过量食用八仙果还可能引发更严重的消化系统问题，比如可能会加重胃肠道的负担，导致消化不良的情况持续存在，甚至引发胃炎、胃溃疡等疾病。长期大量食用，胃肠道一直处于应激状态，其正常的消化和吸收功能会受到严重影响，营养物质无法充分吸收，进而影响身体的整体健康。有医学报告显示，在一些长期过量食用类似中药零食的案例中，部分患者出现了不同程度的胃肠道器质性病变，需要进行长期的治疗和调理。2. 增大血管壁压力。八仙果中含有一定量的碳水化合物以及钠离子，当我们过量食用时，身体摄入的碳水化合物和钠离子会超出正常代谢水平，过多的钠离子会使人体的血容量增加，从而增大血管壁的压力。长期如此，可能会导致血压升高，增加患高血压等心血管疾病的风险。特别是对于本身就患有高血压、高血脂等心血管疾病的人群来说，过量食用八仙果无疑是雪上加霜，会进一步加重病情。3. 口腔问题恶化。前面说过，八仙果中的半夏可能刺激口腔黏膜，而过量食用还可能导致口腔问题进一步恶化。除了口腔麻木、刺痛外，还可能引发口腔溃疡、牙龈肿痛等问题。口腔内的细菌容易在受损的黏膜和牙龈处滋生，导致炎症加重，影响正常的进食和生活。而且口腔问题如果不及时治疗，还可能引发其他部位的感染，对身体健康造成更大的威胁。下面我们说一说咳嗽可以吃八仙果吗？咳嗽是一种常见的症状，引起咳嗽的原因多种多样。总体来说，对于大部分因肺热、肺燥等原因引起的咳嗽，八仙果是有一定缓解作用的。因为八仙果具有润肺、止咳、化痰的功效，能够帮助稀释痰液，减轻肺部和呼吸道的不适。像一般感冒引起的咳嗽，或者因为气候干燥、长期吸烟导致的咽喉不适引发的咳嗽，食用八仙果都可能会有效果。然而，并非所有咳嗽都适合吃八仙果。如果是风寒感冒引起的咳嗽，就不建议食用。风寒感冒时，人体的阳气被寒邪所抑制，此时需要的是温阳散寒，而八仙果性质偏寒，食用后可能会加重体内的寒气，使咳嗽症状加剧。
还有一些咳嗽可能是由于过敏、哮喘等原因引起的。对于这些情况，八仙果可能无法从根本上解决问题，只能起到一定的辅助缓解作用。所以在咳嗽时是否选择食用八仙果，最好先判断清楚咳嗽的原因，必要时咨询医生的建议。下面我们说一说八仙果不能与哪些食物一起吃。一、辛辣食物。辛辣食物具有很强的刺激性，会刺激胃肠道黏膜，使胃肠道的蠕动和消化功能紊乱。而八仙果本身就含有对胃肠道有一定刺激作用的成分，当八仙果与辛辣食物一起食用时，这种刺激作用会叠加，大大增加胃肠道的负担，可能导致胃痛、腹痛、腹泻等不适症状。比如在食用大量辣椒后再吃八仙果，很容易引发胃肠道的强烈反应。所以为了保护胃肠道健康，在吃八仙果时应避免同时食用辛辣食物。二、温热性食物。从中医理论来讲，食物有寒、热、温、凉4种属性。八仙果性质偏寒，而像羊肉、桂圆、荔枝等属于温热性食物。如果将八仙果与温热性食物一起食用，食物的寒热属性相互冲突，可能会影响身体的阴阳平衡。对于体质较为敏感的人来说，可能会出现上火、燥热等不适症状，或者减弱八仙果本身的功效。例如一边吃着热气腾腾的羊肉火锅，一边食用八仙果，身体就可能会出现不适反应。三、海鲜。海鲜中含有丰富的蛋白质和微量元素，但同时也属于发物。八仙果与海鲜一起食用可能会引发过敏反应。一方面，本身对海鲜过敏的人食用八仙果后，可能会因为两者的相互作用，使过敏症状更加严重。另一方面，即使平时对海鲜不过敏，在食用八仙果期间，身体的免疫状态可能会发生一些变化，此时食用海鲜也有可能诱发过敏。比如食用八仙果后再吃虾、蟹等海鲜，部分人可能会出现皮肤瘙痒、皮疹等过敏现象。所以为了避免不必要的健康风险，最好不要将八仙果与海鲜同时食用。下面我们说一说哪些人不能吃八仙果。一、过敏人群。前面已经多次提到，对八仙果中任何一种成分过敏的人都严禁食用八仙果。过敏体质的人免疫系统较为敏感，八仙果中的陈皮、半夏、茯苓等成分都有可能成为过敏源，一旦食用，可能引发严重的过敏反应，如皮肤红肿、瘙痒、呼吸道症状如呼吸急促、哮喘发作，甚至可能出现过敏性休克，危及生命。所以过敏人群在选择食物时一定要仔细查看成分表，避免误食八仙果。二、脾胃虚弱人群。脾胃虚弱的人，其消化功能本身就比较差，胃肠道的吸收和运化能力较弱。八仙果中含有一些药物成分和纤维素，虽然在正常情况下有助于消化，但对于脾胃虚弱者来说，这些成分可能会加重胃肠道的负担，导致消化不良、腹泻、便溏等症状加重。长期食用还可能进一步损伤脾胃功能，影响身体对营养物质的吸收，使身体更加虚弱。所以脾胃虚弱人群应谨慎食用八仙果，或者在医生的指导下，根据自身情况决定是否食用。三、风寒感冒人群。正如前面在咳嗽部分所讲，风寒感冒是由于人体受到寒邪侵袭所致，此时身体需要的是驱散寒邪、温通阳气，而八仙果性寒凉，风寒感冒人群食用后会加重体内的寒邪，阻碍阳气的恢复，从而使感冒症状加重，病程延长。比如在感冒初期出现流清鼻涕、怕冷等风寒感冒症状时，食用八仙果可能会导致咳嗽加剧、鼻塞更严重等情况，所以风寒感冒期间应避免食用八仙果。四、糖尿病人群。由于八仙果在制作过程中可能添加了糖分，而且其本身的一些成分也可能会影响血糖的代谢，糖尿病人群食用后容易导致血糖升高，不利于血糖的控制。长期高血糖状态会引发各种糖尿病并发症，如糖尿病足、糖尿病神经病变等，严重影响生活质量和身体健康。因此糖尿病人群在饮食中要严格控制八仙果的摄入，最好在医生或营养师的指导下，根据自身血糖情况决定是否食用。今天给大家详细介绍了八仙果的方方面面，希望能帮助大家正确认识和食用八仙果。
以后的影片我们将深入探讨如何自制健康又美味的八仙果，让你在家就能享受天然的咽喉呵护。朋友们，先订阅我们的频道，这样就不会错过以后的精彩内容。我们下期再见。